青儿倒是回来了，可月生的愁什么时候能报啊？我这把老骨头还能看到这一天吗？娘，放心吧，快了。什么时候？奶奶，奶奶，我给您请安来了。奶奶，杏儿给你请安来了。哎呦，杏儿，没事吧？杏儿，杏儿，没事吧？啊，杏儿，奶奶，快去，怎么回事？奶奶，你怎么上房顶了呀？喝醉了你，你喝醉了你！娘，你怎么也上去了？杏儿，才什么时候啊？啊，就喝成这个样子了啊？啊！爹，爹，你别生我气啊！我跟你说个秘密，酒真是好东西。行，你给我起来，起来，走，爹，走，走，慢点，老爷，我叫你去送土布，啊，你找挑夫。现在一捆土布才挣一两银子，啊，你找个挑夫就还五两。走。我让你送银子，你送错人；我让你送茶叶，你都不见踪影，干个跑街都干不了，你还能干什么？你，我淹死你这个逆子！逆子！陈山海，你要敢弄死心儿，我就碰死在你面前！娘，娘，你干嘛呀？你别护着他。青儿他有什么过错？你教他就是了。哪怕他是个废物，他也是你的儿子，啊，你个混蛋！我是四海。青儿啊，没有他这个儿子。为什么？我在别人眼里都是响当当的人物，为什么在你眼里我什么都不是？娘，我好想我大哥。要是在就好了，你就不会每天都流泪，奶奶也不会每天都唉声叹气，她也不会像现在这么难过。娘，我真的。真的不想错失了继承人，我就想每天吃喝玩乐，老老实实做我的二少爷不好吗？月生已经不在了，以后你就是沈家的顶梁柱。做不了，我不是大哥。星儿，千万千万不能泄气啊！星儿，不能泄气啊！星儿，我的星儿，原谅你，就算喝酒，也不应该喝那么多。就算喝多了。也应该在外面醒了酒再回来。你就算回家，是不是该躲着点老爷走啊？你就算遇到了老爷，你也不要那么放肆嘛。
你怎么比我娘号还多？我这不是为你好吗？二少爷，咱把酒戒了好不好？我不戒酒。为什么呀？我喝酒不是为了寻开心，而是为了忘记开心的日子。那些大哥还在的日子，还有那些